所以我们认为说，我相信很多人听了就会很奇怪，连你都认为这个名单有部分的委员候选人是不够资格，也不适格的，也实在不行的，你们为什么不跟你们马主席反映，硬要全部通过？然后你现在在这里解释说，因为这个监察院必须开始运作了，所以你捡到篮里的全部都是菜，全部都是好菜，你也不管了、啊。作为一个立法委员，应该对这种事情应该表示态度嘛？我想这是由立法委员啊，大家都是一视同仁，他的宪法赋给他的职权呢，我们予以尊重。那他自由新政，他要怎么投是他的权利，我们没有办法予以置评。你们有没有反过来去要求的立场？贵党的党主席严格的审查，这是没有问题。有没有想过要求贵党党主席重新提名单？如果舆论踏法如此严重，对于这个名单有这么大的质疑，你们有没有曾经提过要求重新退回？重新提名有没有过这个想法，李委员？完全没有这样的一个想法。好，我们尊重啊，总统的一个提名权，他送咨文送到立法院来。对，我们如果不同意的话，我们就不同意嘛，投不同意的票嘛。如果同意就投同意的票嘛。所以呢，我们不赞成这样。但而且如果说不同意的部分的监察委员如果不同意的话，我们将来总统他也依照他的职权也可以补提名啊，可以找出更好的人选啊，所以我们是做一个筛检的动作。好，谢谢谢谢国民党及立法院李学章，好，来，非常谢谢你。李学章，李委员他做一个党团只能对外公开是这样的讲法，但是我们现在仔细来研究监察委员的功能，其实王建先院长他前两天讲的话只是见树不见人，他没有把监察委员最糟糕最黑暗的一幕讲出来。监察委员接受招待请客吃饭官说，这个全国人民都知道的事情，不需要王建先你讲，真正王建先该讲的是什么？我举一个例子就好了，康兆洲他在当食品卫生管理局长的时候，他自己的单位被纠举18次。如果他将来当监察委员的时候，食品药局规定管理处发生问题，他只要说我申请主动调查，然后压在那里的时候，永远就不会被纠缠了。这个是监察委员最可恶的一件事情，因为我们的监察院体制是可以主动调查，但这个监察委员主动调查的时候，别的监察委员就不能插手了，他就一手压在那里。马英九在台北市长8年任内，多少案子被监察委员主动调查压在那里？文湖线，然后那个公车专用道、国花院、三中案，全部都被压在那里。监察院的功能是这样子啊，他不是只是请客招待啦，接受官，不是的，是他有这个权利，是我调查的时候，别的监察委就不能介入了，那只有他压在那里啊。我们现在是要切掉，你已经提出给你介入一个当过局长的人18次被纠集，然后他现在要当监察委员呢，那以后他会去调查吗？你就这样想就知道了。如果上一届都这么烂的，那这一届被民进党更烂，那不是更恐怖吗？这种东西，如果你国民党立法委员，像你李委员，你都不敢表态说这种东西，我们绝对不能让他过，都不敢表态的话，那就完蛋了。不是，我就想到哈，文雄大哥，一个政权哈，要崩溃之前呢，你看那个会咬人的狮子哈，往往不是那一种比较身体强壮，还容易有点是老弱残兵哦。这让我想到一个政党的一个处境，
在这个最近许多的重大事件，尤其在监委这个事件里头，哎，可以蛮干到这种程度哦。然后呢，这些民意一票一票所选出来的民意，到最后你说要祭出党纪，那这些人民，你这个民意基础一票要投出来立委，那立委你们在做什么呢？这个国民党在做什么？来，文雄大哥，刚才提到三中案呐、啊，国发院的案子啦、啊，啊，包括那些案子被压住，对不对？就是我申请自动调查，然后就被压住，然后最后这些档案通通烧掉了。对，那是私案，这大私案呐、啊。是，那这个烧掉的也被弹劾了，但是也没事啊。嗯。所以这为什么有一些监委跟王建轩搞不好就在这里，就是你们是院长和这个所谓的秘书长就在吃案呢、啊。嗯。这几层楼高的那个档案都烧掉，这里面就是包括你刚刚所说的，对，全部都是马英九的案子。那我请问，为什么要烧掉？全部烧毁，烧毁了。好，那有所谓烧毁，就是当作是已经过期了，什么哈？有程序，但是没有正义了。他有周赵奥如就该审查审查，该怎么样投票投票。嗯。但是请问，这难道不是一个独裁的人提出的东西吗？嗯。陈其迈最清楚的，六年前。七年前是88321+7，什么叫88321？因为我们那时候我还是立委，我们挡了三年了。嗯，那三年台湾也没倒掉啊。是，我本来希望说这次不要投票。监察院空窗期，再挡两年，嗯，重新等下一任总统再提名嘛。嗯 嗯, 嗯，我刚才提过了，就当黄老师说，哎，有靠后呢。他提两，哎，他可以提两次监察院的名字。哦，当时可以挡三年，这一次如果史上最烂的名单，连挡不到三个礼拜，挡不到三个月。总统的好运是那三年没有提名，对，所以他才会有这个机会。从此以后，每一个总统只会提名一次，不可能两次的。好，那我把它讲完，就是说，为什么88321？因为当时挡了三年以后，那马英九当主席了。哎呦，我们是五权宪法，我们好，他跟民进党协调了，八席民进党，八席国民党，三席亲民党，两席无那个台联党，一席无党籍，剩下七席，包括院长、副院长是由总统来提名，至少有政党之间的一个平衡。马英九也同意了啊，到后来是因为他认为他一定当选总统嘛，就是说啊，不要管陈水扁了，从那次以后。他上任以后，全部独裁啊！当时不是有提沈富雄吗？嗯，当时不是提了好多人，包括考试院，后来都被打掉了，不是没有被打掉过，是可以被打掉的。国民党也不要妄自菲薄。好了，那这一次的名单，我们说是有史以来最烂的，就是你刚刚每个人讲，这简单讲嘛，我们这些名字应该大家都记得了。是。啊，从张博雅。那一票是不那一票啊，国民党的立委，当时你答应不投票，现在投票那个人，你晚上会很久睡不着啊，对不对？好，康兆洲，范良秀，哎，这些范良秀是什么？他是跟美和是有关系的，对，美和是我们台湾近期的最大的弊案了、啊，将来谁能调查？这谁调查？嗯，好，康兆洲那就18次的弹劾案。然后李炳南，然后这边就是这个什么薛春明，那薛春明也是被搞来搞美和事的、啊，然后再下来这个张仁香了，于腾芳了，就判一个叛变者嘛、嗯嗯，所以我觉得这种名单提出来以后啊，我们只有一件事情，我觉得应该修宪了。也不要说每次是说因为修宪说哎我们国号会被改掉，我们这么没志气啊，如果说真的人民都认为要改国号，那就改了，有什么关系呢？我们还怕什么？所以我认为说不可以用以小来牵制大的事情，今天这个接待委员就不应该存在的。是，其实修宪包
包括废掉这个单位，近年轻人有很多的声音也在表达，正好你们怎么看？监察院存在不是本来一开始我们在宪政的理论上面，它就是一个非常奇怪的存在嘛？对，是只有这个少数像台湾这个奇怪的宪政体制之下，我们才有监察院的东西嘛？要不然这个调查权在美国的总统制里面还属于国会议员的手上。那这样你有一个民意的压力的存在，你有一个民意的牵制的时候，那议员就可以自己组织这个。哦，他的这个调查团，然后他会有这种公听会的方式，那你就可以让很多的事情其实是弊案的很难够出现。你看像刚刚这样子，我们现在这种监察院这种体系让这些人可以吃案，让这些人可以怎么样？我们像我之前在我们在基隆做了一个类似一个就是仓库的这个保存的这个运动，那我们发现我们跟市政府，我们跟这个地方政府的这个就已经完全没有办法，已经没有救济无门了。因为这整个他们里面的利益关系绑得太紧，你根本没有办法，你几乎他就是要蛮干，要把东西拆掉，还要开始诉他们的利益输送了。这个时候你只能诉诸，我们那时候就特别要赶在新一批的这个监委的名单出来以前，我们赶紧把它送到监察院去做最后一次的澄清。那个监委大概他也是跟我们说，今天我接完这个案子，我就整个就结束了，我就退休了，就再也没有了。所以就给他的一个毕业礼物。要不然的话，我们也知道说接下来下一个名单一定会更惨，因为前面还是一个协调的结果。对，接下来就是马英九的独裁早就已经这几年下来你已经看到很清楚了。那我们只能看到说现在的问题就是愈发的严重。我看不到除了修宪甚至是重新制宪以外，我们的这个体制要修改的任何其他可能了。是我比较不同意的看法，就是说宪政体制我当然没有研究，但大家都太相信制度本身能解决问题。你记不记得立法院当时讲说立法院减半就会变得好一点，有好一点吗？那我们是把立法院废掉吗？说真话，我一直觉得说我因为研究政治哲学，我常常讲说其实制度本身很容易，重点是玩那个制度的人。如果公民没有那样的品质，再好的制度土法不足以自行，就是你再好的法规你总会有漏洞。所以我觉得宪政体制是一个知识体大，但是我觉得大家都忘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其实我们没有适合自由社会的公民教育，我们没有。台湾社会绝大多数不懂自由是什么，我讲真话，不懂什么叫做民主是什么，大多数民主只是投票。我真的觉得政治这块被忽略，我们整个社会法律只是被忽略，就是那种一个宪政体制底下最根源性的价值观，其实我们社会其实不太懂。所以我说我你这样讲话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有这种反动的羞耻。我们没有错，我们确实是需要人跟制度这两方面的这个水准的提升，我们才能够有真正的民主的法治，没有错。但是我们如果要诉诸制度的改革，这个东西本身与人的提升、人的民主素质的提升是不冲突的嘛？我当然知道不冲突，但是我们现在讲说，大家都以为只要把制度改了就好了。其实我把制度改了之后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因为基本上大家都觉得说，我这很容易不改制度，我只要把两手一摊，就是说因为人不好，所以那立法院减半有变好一点吗？刘华老师，我提一个好，我们谈公民素质，我只是讲我们刚才跟吕学章委员的对话，委员的素质是怎样？吕学章委员是支持不亮票的，所以我才说，哎，那张博亮你是不是又跑？我本来是要称赞他的，就吕学章委员觉得我在污
我说你是一个开明，你搞不好私底下认为不应该亮票，这些人应该有些人要弄掉。可是当我们公开讲跑票的时候，他觉得这是侮辱他。嗯，这是委员的素质，他觉得只要跟党公开对立是不好的事情。嗯，他还是党团干部，他是资深委员。当讲到亮票这个事，他觉得是侮辱他。我本来想称赞他的，对不对？我想说，哇，你有自主性，支持不亮票，甚至让张不了这么难看，这是很好的事情啊！你的选民搞不好支持你，我是在侮辱他。他这样觉得，当是这样委员的素质的时候，真的我同意啊。你设任何制度哦，这样的委员来操作都有问题。来，齐曼，我觉得其实也不要讲什么制度人的问题，大家看几件我们发生的现象。潘世伟在讲什么高层的劳委会官员结党营私，党人他是因为党人财路而下台。监察人在哪里是睡觉了吗？我们的这个空难频传，哦，包括这些重大的这些，包括台铁、高铁这些弊案，我们的交通部长他安然无事啊，只是在家里操个心经事情。我们现在善后谁在负责？那这个不是监察权不彰所带来的一个效果。从以前到现在，你看哪一个高官有监察院这几年查的高官，全部都在查民进党就过去六年的这些被弹劾的十几位里面，几乎全部都是民进党籍的。那现在的国民党为什么这不弹劾？我觉得坦白讲了哈，监察权不彰，哦，才造成马总统独裁，所以这个监察院是帮凶啊。那这个变成监察院跟整个行政权，监察权跟行政权变成一种恶性循环了。因为王彦当讲的啊，在讲什么请客吃饭，我觉得都小事了。重要是什么？装脚，这个是装脚监委。这一些是所谓的这种这个家奴监委。对不对？不然整个马团队里面为什么螺丝里里啦啦？为什么会这样？所以这个我们才会从这些人的问题、个案的一些问题，才衍生到说我们之前是民进党。我想假设今天把那个监察权交给立法委员，会不会同样情形？我把话讲完。所以我们还在讲说，民进党过去长期就认为说，这一个有关这个监察院应该被处的这个部分，我们现在还是做同样的主张。不管这些人是好的是坏的，为什么？因为我们从刚刚江宜桦院长这个有关行政院暴力的事件来看，就这样啊，所有的立法院所有的武器全部都被解除，国会调查权在哪里？国会没有调查权啊。然后监察院，假如说国会跟总统又是同一政党的情况之下，那这个监察委员是党团又党纪要求的情况之下，监察委员不是家奴，不然是什么？要听从马总统或者是说总统的意志啊。所以就制度来看，本来监察就是应该要被除嘛。那更不要提到说一些个案的这些人，没有错啊。里面坦白讲了哈，我虽然全部都投反对票了，但你说这些名单里面总是会有一个或者是两个不错啊。但是这个是会不会影响到说我们讨论监察院的存在？不会啊，对不对？整个制度上我们本来就是做一些变革才能够解决嘛。所以公民要做的是什么？叫按照林文旺老师的逻辑，公民就是要去惩罚玩弄制度的人嘛，对不对？刚刚这个文雄大哥有讲嘛，过去民进党在执政，阿扁认为说，哎，这个监察没有办法过，我要获得立法院同意的情况之下，应该是各政党大家共同承担这样来推荐优秀的一些人选嘛，不是这样。马总统他马上要卸任，剩下不到两年的时间呢，其他下任总统四年跟国会四年的所有监察院的提名权、同名权全部被剥夺，都是马总统的人。那下任总统变成，假如是民进党在当总统，或
止民进党在执政，监察院就还是马总统在控制啊，还不是国民党控制哎、欸，是马总统控制哎、欸。所以我觉得坦白讲，这个已经紊乱的整个说，整个民主对，他已经紊乱到说整个民主政治里头这一种定期改选或者是这个权责相符的一种宪政体制的一个设计嘛。所以我是在讨论制度的问题，倒不是在提问。所以我其实没有反对你们说要改制度，我只是说，你看我们讲司法独立好了，司法我们的司法法规定立上就是司法独立啊，那是人造成不独立的，对不对？很多司法人听从上面的指挥啊，或者因为利益。我现在讲就我们其实不是没有很好的制度，我们制度没有那么烂呐、啊，我这样觉得。但是我们人真的是离那个民主虽然还有很大距离，我觉得我不想你反对我这个什么，我不知道什么意思。赖清德市长不是提了一个修宪案，就说哦，过去那三年挡三年，那个是违宪的。可是不要忘掉，这个投票还是要党的意思的话，他也是违宪的。因为你这些监委选上的监委是不能有党任何党的这个色彩啊。所以我说，基本上马英九是最大违法、最大违宪的人。所以这个宪政机关确实是一个最大违宪的一个结果，就是监察院。我想这个东西为什么要持续关注？但是因为今天呈现这个结果，它是跨到2020年，等于是跨2016执政，甚至可能所谓的跨党派的一个监委的一个任期，所以才会引起全国这么高的一个关注。那首都大战呢？毫无疑问，首都大战未来会呈现什么样的一个选举？最近有许许多多动作，我们先从这个 VCR 看起。马刷起国跳跳的鱼，展现平民作风。连胜文聊了几，凌晨4点多，天还没亮就去市场买票。刚好好了嘛，那怕表，我就安排办席了。我们所有市民的福祉啊，那怕表，那已经怕表，实在是有些喜欢学习的对象啊。郭台铭夹杂跟摊商拉近距离，连胜文请跑行程，巩固基层。但社子岛是岛。飞岛连胜文自认没说错。我知道你穿的英文，他们穿的英文翻译怎么知道？被对手抓住语病，连胜文也不是省油的灯，早就被妥文宣。制作另类柯云路柯震猛于虎，罗列出柯文哲的誓言记录，分送给党内明代分进合集，全面反攻。那本我看过了，就是我本来想说这种钱。在自己来转嘛，自己来给你本科技事业录影。如果他民调赢我，他就不需要这样打。那如果他民调输这么多，他只有输那两票嘛，一个花钱，一个抹黑。反面连胜文因为民调居下风，退无可退，只好出澳博。柯文哲原本还想幽默淡化，不过说着说着，似乎越想越闷，忍不住又提起这一个文宣。我叫 KP， 他们要弄个 PK 小组。他说他被媒体严格检验，对不对？我是被他脸带性格的严格检验，这两个都不一样。一肚子苦水，柯文哲不吐不快，但连阵营联合明代发动攻势，青州小菜先端上桌，未来口味恐怕是越来越重。来，国荣大哥，这场首都大战演变到现在，来，观众朋友。吉兰吉7月29号，4个月后的今天，马上要进行投票。